大哥，咱们程家传承近100年，声名不可轻辱，这惩罚还是必不可少的。必须得严惩，要不我程家的威严何在呢？对，大哥，不知您还记不记得，曾祖辈时，咱们程家也有过这种例子：二房小妾不守礼法，克死先祖，最后的惩罚可都是……你说的是浸猪笼？大伯，此事说不定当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不可处理的这么武断呀，大伯。家法在此，既然是他害死了东升，那就应该由他下去赔东升。对，如何能轻饶了这个骗子？来人，带阮秋水。是。秋水姐姐，你快跟我走吧。怎么了？程府现在正在议事，肯定跟你脱不了干系。与其在这坐着等他们怪罪下来，还不如你现在找个地方躲起来，先避一避。等过了这个风头，你再回家，到时候一切都有转机。那怎么能行？我又没做错什么。再说，那日有那么多人为我见证，我与程老爷并未完成3拜。我相信，程家这么大的家族，不会为难我一个小女子的。跟我们走。你们干什么？这是老爷的房间。我要带他去祠堂受罚。老爷身体本来就不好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叶青，你干什么？长老们怪罪下来，你担当不起。韩生，你再绑他，我再也不理你了。都别争了。既然大家都说程老爷的死我是祸害，好，我倒要看看无县第一大户程家要怎么处置我。乔叔，赶紧去叫少爷。跪下！我犯了什么错？为什么要跪？你还有脸说？你说你犯了什么错？篡改了生辰八字，想要攀高枝儿？我呸！就是个贼女，骗子！这门亲事本就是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我别无选择。如今你们却说我想攀高枝，那既然你们都看不上我，又说我是贼女、骗子，为何当时要八抬大轿引我进门？程老爷续弦，本就因他身体每况愈下，你们逼他续弦。现在他积劳成疾，猝然离世，你们却把所有的罪责推在我一个女子的身上。哼！你还个嘴硬你！给我把嘴堵上！我看你面相就不是什么好人。还没洞房就敢掀盖头，你可知道这是多大的打击？红盖头就是为了遮煞用的，你自己掀了盖头，煞气才冲撞了大哥，可不就是你把大哥害死的吗？你快别胡说了。执行吧。大伯。请张县长。行。哎，怎么着火了？哎，着火了，着火了！哎呦，着火了！快救火啊！水！我可住了，快来救我！少爷，不好了！
佛门净地，你吵什么？秋水姐姐要被进猪笼了！你说什么？秋水姐姐要被进猪笼了，你快去看看吧。少爷，少爷，准备动手，下水。二位长老，阮氏心地善良，并非罪恶之人。老爷生前因病昏倒过一次，他即使有错，也错不该死啊！还请二位原谅他吧。老乔啊，我看在你对程家尽忠尽孝的份上，不和你计较。你若是再敢阻挠，我连你一并处罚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！乔叔，别说了，走吧。乔叔，你别去说，要不他们连你一块儿罚。不行，是我害的他。哎呀，乔叔，没事儿。那个猪笼我做了手脚，手上的扣也是活的，一下水就散了。下水！住手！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！程请部，进这是要干什么？今天你们谁都休想动他！你凭什么？就凭我是程家的家主。你之前不是百般推脱吗？你以为这个家主之位是你想当就当的？家主之位向来传长传嫡，这是自太祖宫起就定下的规矩。三爷爷如此反对，莫不是做了什么打算，要坏了这规矩不成？亏我程家自诩尊法守礼，各位叔公叔伯也算是熟读四书五经、识文断字之人，竟然如此毫无人性地对待一个弱势女子，你们不觉得羞耻吗？住口！家法面前，岂有你个小辈放肆？那景莫倒要问问了，程家家法里可有不守孝道一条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生为人子，母为不救，是为不孝。阮氏在拜堂的时候就揭了盖头，连拜礼都没完成，哪儿来的孝道之说？那你们不也要将他按家法来处置？既已拜过天地，苍天便可为鉴；既已拜过高堂，祖上便可明辨；既已拜过夫妻，便与我爹结下前进之好。从今以后，便是我程景墨的小姨娘。既有苍天为鉴，有祖先为证，有我爹为亲。三爷爷，莫不是想欺天瞒祖，还想让我爹死不瞑目吗？你，哼！我程家自古以来奉行忠孝仁义之道，阮氏既然已经进了我程家家门，从今以后便是我程景墨的小姨娘。以后你们谁若是敢伤害她，就先从我程景墨身上踏过。这便是我作为程家家主的尊严。大哥，你看这混账小子，他眼里连你这个大爷爷都没有，他敢如此破坏家法，你得出来主持公道啊！
景墨的一番话不无道理，但是你没有跟阮氏兴母子拜礼，这件事儿不必在婚堂完成，现在补上也不迟。这大哥，这可是在执行家法呀！不要再说话了。小姨娘，这件事儿到此为止了，谁也不要再提了。但是景墨，你过来。从此以后，你要担起程家的担子，断断不许让人失望。是。好了，散了吧。来，景墨。哎，你们，走，还能去哪？回家，回我们的家。景墨，走，先回家再说。人呢？少爷回来了。冬梅，带秋水。少爷，该改口了。带小姨娘去沐浴更衣。少爷，少爷，您的腿。我没事。安生，扶少爷回屋。是。少爷慢点。燕青，去厨房熬些驱寒的汤。是，燕青这就给少爷，给秋水姐姐熬汤。住嘴！夫人的名字是你能叫的吗？城府的规矩不懂吗？记住了。是。
乔叔，夫人好，请上座。乔叔，景墨怎么样？他的腿好些了吗？已经敷过药了，没有什么大碍。夫人请放心。乔叔，怎么让秋水？小姨娘怎么坐在我爹的位置？这是长辈坐的位置。乔叔，我有几句话想和小姨娘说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我知道分寸的，你放心吧。乔叔，今日之事，是我程家对不起你。你救了我又欠你更多了。既然你知道，答应我一个要求好不好？我们离开程家，离开无限，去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，过我们自己的日子，好不好？不可能。我们程家的长老那么对你，差点要把你进猪牢，你还要留在这里受尽他们的白眼吗？我从小在别人异样的目光中长大，是个贼的女儿，一直渴望做个体面的人。现在是全无限的人都认定我私改生辰，贪慕虚荣，招摇撞骗，克夫寡妇。今日没死，老天也是垂怜我。我若再跟你一起私奔，那不就等同于我认了以上几项罪名，反而还罪加几等？我做不到。我可以不做这个大少爷，只要我们在一起就好，好吗？跟我在一起有什么好？你过得了苦日子吗？我过得了，过得了。况且，我还可以画画赚钱。街头卖画能赚多少钱？你算过吗？你有腿疾，常年丫鬟傍身伺候，一日三餐有人为你送到嘴边，你怎么活？不能和你在一起，我又怎么活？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谁是离开了谁活不下去的。那是因为你从来没有真正的在乎过一个人。真正在乎的人，才不会像你这样肆意任性。程锦墨，你看着我，你想过你爹吗？若他还活着，会让你为了一个女人，放弃他辛苦打拼的事业而去私奔吗？你可以不考虑你的家人，但是我不能不考虑啊。
如果我就这样跟你走了，那我爹该如何面对旁人的眼光和程家的责难？程金墨，我们的世界是不同的。若像你这样事事算得清楚明白，那人活着还有什么意义？可这就是我活着的意义。可那不是我活着的意义。所以，我们根本就不是同一类人。从此以后，你是程家少爷，而我，你心里到底有个我吗？现在说这些还重要吗？夫人，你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当然准。少爷，这膏药真管用，前2日给您贴了，腿都不疼了。哭什么？燕青看少爷难受，我心里也难受。燕青心疼少爷，也心疼秋水姐姐。心疼他？他有什么可心疼的？少爷，您不知道，其实这件事情是阮大铖闹出的乌龙。什么意思？其实，燕青那日偷偷去找过阮大铖，他听红姐说是我们程家要娶妻，以为是你要娶，为了让秋水姐姐嫁进来，他才私自篡改了她的生辰八字。这事儿你怎么不早说？燕青当时把身上的钱和镯子都给红姐了。我以为他会就此隐瞒下去，谁知道他又去祠堂闹事，又把事情说大了，还害得秋水姐姐差点死了。这么一想，燕青真的好傻。你伯父怎么这么糊涂？我要娶他的女儿，我不会亲自上门提亲吗？我非得找个媒婆满世界去找生辰八字吻合的姑娘。少爷，你别这样。怪我爹，平日里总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；怪我们家那些宗亲族人，一个个正事不操心，却总想着为我爹张罗婚事；怪媒婆做事不慎；怪强叔，同意让秋水年纪轻轻就嫁给我爹；怪我对我爹的婚事毫不上心。若我当初能够过我一样，秋水也不会。都怪我！少爷，你心里要是难受，你就打燕青出气吧。秋水这一辈子就这么被毁了。
冬梅，以后不需要你来伺候我洗漱换衣了，这些我都自己能行。我苦日子过惯了，你来伺候，我反而觉得心里不舒坦。乔叔知道肯定会责骂我的。没事儿，我去和乔叔说。谁啊？是我，夫人。乔叔，这么晚了，冒昧的前来打扰，影响夫人休息了。乔叔，您太见外了。在外我们就依着礼数客气点儿，但在家里，我还是希望您把我当做原来的秋水，我还是把您当做我敬重的乔叔。是。冬梅，你先下去吧，我和乔叔有话要说。是。乔叔，您说吧。最近看黄历，诸事不宜，夫人一定是心力交瘁吧？这都是我的命，我也认了。其实，老爷病入膏肓已久，也许是夫人命不好，刚嫁入城府，没过过好日子，就守寡了。曾经，老爷救过我的命，把我带进城府，他是我的恩人。说实话，我确实对你有些怨恨。可你是我招进茶坊的，你的为人我了解。我保证，只要我在一天，就不会让你和你爹受委屈。谢谢乔叔，但我受委屈倒不怕，我现在就担心我爹。你爹好赌，我知道。就他用那点钱，对于城府不算什么。我担心的倒是你。我？夫人，我就直说了吧。我希望您跟少爷恪守家规，老爷生前坦坦荡荡，事后理应该受人敬仰。乔叔，您一定是误会了什么？不，我没误会。少爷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，我知道他对你心动了。少爷还有大好的前程等着呢。少爷还年轻，尚未婚配，我求求夫人。乔叔，您别说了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我是姨娘，他是程家少爷，我绝不会做出出格之事，让你们为难的。我代表程家，谢谢夫人。我累了，就先睡了。
云鹤先生，程家发生的一切，想必您也都知道了。这程家的上上下下，包括秋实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婆娑既遗憾，如果没有遗憾，给你再多的幸福，你也不会觉得快乐。在爱情的世界里，我们可以放下天地，却很难放下那个人。其实走到最后，总有一天你会明白，这世间除了生死，再无大事。人之所以会难过，是因为心中有了执念。放下，也许是对彼此最好的成全。不如就让它游居于你的心中，何尝又不是一种幸福？云鹤先生，很多时候，我真的很羡慕你。走，喝茶。我不可一日无君，家不可一日无主。程家第5代家主东升因病已矣，今天当着各位列祖列宗的面，依据程家传统，家长之职，长嫡为继，由东升嫡长子景默即为程家第6代家主，主理所有的生意。大叔伯，您刚才说的那些话，我反对。你反对什么？我不同意把家族的生意交到景默手里。景默从小被大哥给惯坏了，整天就知道涂涂画画，哪懂得一点经商的经验。这怎么能让我们放心把生意交给他打理啊？老四说的有道理，我也反对将生意交给景默打理。景默虽然没有系统的学过经商，但身为程家子弟，又怎可能对生意上的事全然无知呢？而且虽然现阶段景默没有多少经验，但是凭着景默的聪明才智，只要他用心学，什么都能学得会，一定可以胜任。我们大家是不是应该多给他些鼓励和信任呢？景默这孩子从小就很聪明，他一定能行，我看好他。聪明，景默是很聪明，这大家都知道。但是聪明和做生意能放到一起吗？这做生意，人脉、处事、口碑、威信，缺一不可。景默，你自己说，你有什么？景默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二叔，东泉堂叔说的这些，景默确实一样也没有。大哥，你看这……但这些，你们也没有。程家如今的一切都是我爹拼了命换来的，我爹耗尽了自己的身体，换来了你们各家的安生。如今我爹走了，你们可有人念他旧情了吗？你爹是你爹，你是你，这做生意能念旧情吗？不管怎么说，景默实在太年轻了。你拿你爹来压我们，哼，笑话！你们都像什么呢？传长传嫡，那是祖上传下来的，你们难道都忘了吗？大哥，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呀。不行，规矩就是规矩。
就这么定了。程家家主，可生意打理必须交给景墨。谁要是有私心，我绝不饶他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别犹豫。嘿呀，各位老板，快请坐，快请坐。来晚了，来晚了。少坤，多谢几位老板今日赏光前来。刘少爷，今儿请我们来，看这阵势是有事儿要谈。事情我们先放在一边。诸位先看看桌上的礼品，沙漠人参，又名不老药，也生于沙漠戈壁。是少坤特意托人从阿拉善远带而来的，想必各位都知道它的功能，补肾阳，益精血。这是少坤的一点心意，不成敬意。刘少爷不仅一表人才，还深谙为人之道。刘家偌大的家业，真是后继有人了。张老板言重了，少坤以后还要和各位老板多学习才是。刘少爷，在座的都是交心之人，有话直说无妨。实不相瞒，少坤这次是来和各位老板透个底的。那不知刘少爷，您这透的是什么底儿？我们刘家有意与几位合作。刘少爷，可是这程家一直是我们几位的供货商啊，今儿我们要是收了您这礼，不就是背信弃义吗？对呀，是。对呀，丁老板说这话真的是折煞我了。在座的都是商人，我们在商言商。如果几位老板愿意与我们刘家合作，现在的茶叶底价我们降低1成。1成。几位老板觉得如何呀？我同意。同意。同意。那就这么定了。合作愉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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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合作愉快。少爷，这是8大茶园今年的投入产出，还有各家的流水分红，以及客户的资料、地契和合同，都在这里了。这么多，哎，这已经是老奴整理后的资料了。哎，老爷刚接手这份家业的时候，也是手忙脚乱，一团乱麻。这熟能生巧，时间长了，也就信手拈来了。少爷，您刚学画的时候，师兄有成竹吗？不是。您知道今后会画成什么样子吗？自然您也不知道。这世界上任何一件事，都得下功夫，用时间来考验它。
画画是一个人的事儿，可这做生意，我还需要像乔叔这样的得力助手帮我才行。老奴这条命，是老爷刀山火海里救出来的一条贱命。少爷放心，老奴永远不会离开少爷的。乔叔，希望您对秋水也能如同对景墨一般。我知道，如果他不改生辰八字，老爷也许不会死。老奴知道，老爷一直疾病缠身，机缘巧合之下，我也抱着一种侥幸的心理，希望老爷能找一个八字合的人，也许。小叔，少爷，我不应该说，让少爷伤心了，对不起。这一切都怪我。不对，是老奴的错。小叔，秋水要为爹守寡一生，就冲这个，咱程家都得对他好一点。这老奴知道，她是老爷的未亡人，好歹也是你的小姨娘，这辈分变了，就得改口。这如果让外人听见了，对咱程家不好啊，知道吗，少爷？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，怎么了？您快过来看看吧。秋水，爹对不住你，爹一时糊涂，害了你一辈子啊！爹，现在说这些话也没什么用了，我不怪你，说这些也于事无补了。是爹该死啊！爹对不住你。看什么看？都下去！他们应该把我杀了。要不是爹鬼迷心窍，改了你的生辰八字，你也不会到这种地步啊！爹，你觉得你要出了什么事儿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吗？既然都已经这样了，你就更要好好活着，你明白吗？好孩子，什么都别说了，爹该死，爹该死，李大成，你闹什么妖啊？张管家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赶紧报官吧，就说我贪图荣华富贵，改了女儿的生辰八字，攀上陈家的这根高枝啊！赶紧把我抓起来，我就敢千刀万剐。你这么说有什么用啊？老爷的命能回来吗？可是我们家秋水是无辜的，我这可怜的孩子，从小跟着我受了多少苦啊！我真该死啊！爹，伯父，程少爷，我可害苦我的秋水了。阮伯父，您放心，今后我定会护小姨娘周全。乔叔，通知城府上下，往后谁也不提八字篡改一事。此事每个环节都有责任，追究下来谁都逃不了干系。还望乔叔燕青护我小姨娘周全，也好让我安心为程家家业做事。是。爹，好了。燕青，扶阮伯父回夫人房间休息。我要为了你变得更强大。这是西山茶园的一品名风，这个是寒山茶园三长老运来的上品毛尖，还有这些
一共是18担32斤。这是各个茶园这一季的销量汇总。各个茶园的产量情况决定着他们的利润分红比例，这些少爷都得亲自过目，并加盖印章保存。莲蓬、莲子、莲蓬、莲子。你先凑合吃一口，吃完莲了蓬，咱们再去南山的几个茶厂转转。莲子。少爷，少爷，我刚才说的什么？你听见了吧？啊，听到了。莲蓬、莲子、莲蓬、莲子，有要的吗？少爷，过几天就是新合同续约的日子了，这些是之前的合同和相应的采购数目，这些是新一季各茶园的茶货产量。还有这些是以前的流水款项，老奴已经整理过了，但是还是有些庞杂。即便我有过目不忘的本事，可真的要把这些内容看透消化，却还是需要很长时间。谁啊？夫人，是我，我是燕青。进来吧。夫人，燕青有事情想请您帮忙。你说什么事情？是少爷。今日太晚了，有什么事儿明日再说吧。哎，不行，不能再晚了。怎么了？乔叔拿了好多账本给少爷，跟天书一样，少爷根本就看不懂。乔叔陪了少爷几日，现在也累了，刚才去休息了。少爷自己一个人看呀看呀，看不懂，他就做不好主持人了。那些叔伯们又要欺负少爷了。夫人，你看你会打算盘，肯定也会算账本啊。你不如去教教少爷，帮帮他。这些事情我插手的反而不太好，明日你去找其他人教他吧。有什么不好的呀？你现在是正儿八经的程家夫人。再说了，账本这种东西哪能随便给别人看啊？夫人，少爷真的很努力，很用心，我从来没见少爷那么认真过。夫人，燕青求您了。我深夜去少爷房里，被人看见了，不太妥当。有什么不妥当的？别人看见了，那屋里头还有燕青呢，他们能说什么啊？夫人，燕青求您了。怎么又来了？快出去！你怎么来了？
我以前做过这样类似的工作，应该可以帮到你。我只是没想到你会来。这每一份合同，都对应着好几项进出货物和账务流水。对照统计起来浪费时间不说，还很容易分心。不如我们分工，你来负责审阅这所有的合同细则，至于查获数目和款项流水交给我。等我整理清楚以后，再给你一份账目总汇表。相信以你的记忆力，应该可以节省不少时间。你先看。要是燕青可以像夫人那么厉害，该有多好！现在坐在屋子里的，陪着少爷熬夜算账的，就是燕青了。燕青，你怎么坐门口了？你是不是又哭鼻子了？关你什么事啊？不是，少爷又欺负你了，还是又拿我威胁你了？你别当真，少爷都是逗你的。是吗？当然了，少爷对我们那么好，把我们当做一家人来看待呢。咱们少爷是天底下最好的少爷。嗯。给。你给我了，你吃什么呀？我还有一个呢。嗯。真甜。丑死了！丑吗？我感觉我很帅啊。哦，这些账目我已经帮你分类整理好了。
你笑什么？我脸上有东西吗？你那个，我自己来就好。你别误会，我只是想帮你擦擦而已。我该走了。等等，还有一点，我知道你在害怕什么，所以我会努力控制我自己。擦好了。你看清风起，云似我。千山水有诉与谁？少爷，程少爷，我是梦记茶庄的伙计，过来替掌柜的传个话。这一季梦记茶庄的茶货采办不再和程家合作了。你们梦记茶庄跟我们程家合作多年，是不是搞错了？没错，今年不再和程家续约了。你没事儿，不合作就不合作呗，咱程家也不缺他一个客户。对，少爷说的对。我是洲际茶楼的伙计，过来和程少爷说一声，我们不再续约了。教授，这……少爷别着急。程少爷，乔管家，三位老板，谢谢光临，谢谢光临。少爷，我给您介绍介绍，这位是城西的王掌柜，这位是田老板和吴老板。三位老板里面请。燕青，去准备茶水。是，少爷。乔叔，现在去准备续约的合同。好。程少爷，说起来惭愧，我们三家今天是来解约的。什么？解约？啊？难道你们几家茶行商铺都不干了吗？那怎么会？那当然不会。是我们的茶货有问题吗？还是有什么原因？程家的茶货品质一直都很好。干脆我就直说了吧。现在同样的茶货，刘家的底价比程家足足少了1成。程少爷，乔管家，我们呢都是做小买卖的，自然想降低成本，谁家的便宜我们就进谁家的。对呀，所以还请你们莫怪，莫怪。莫怪。那我们就告辞了，告辞了。等等，三位老板，如果我程家现在给你们的底价和刘家一致，你们是否愿意续约？那当然愿意了。程家的茶货品质一直都有保障，价格低了，我们自然是求之不得，没得说呀，没得说。少爷，
也只能这样了吧。好，就按我小姨娘的意思办。她刘家什么家，我程家和她一样。小叔，现在就续约。好吧。三位老板，哎，请。哎，请。刘家。你怎么还没睡啊？我睡眠浅，听到门响就知道你肯定因为生意上的事睡不着。还记得以前爹在的时候，每年到了这几天，家里都是络绎不绝的来人。如今我爹刚走，他们就一个个转投了别家。做生意遇到这种事儿很常见。商人为例，谁家价钱低，他们就买谁家的茶货，无可厚非。既然他刘家耍手段降价，那我程家也可以降，甚至我要降得比他刘家更低，我就不信抢不过他刘家。不可，降价抢客户不是长久之计，对两家竞争没有好处。而且，如果你持续降价，最后自己也没有盈利。你才刚接任家主，凡事一定要冷静。我们再观察2日，刘家不可能为了抢走我们的订单而一味的去压低价格，这其中应该还有其他的原因。怎么了？我只是觉得，第一次听你聊生意上的事，和平日里有些不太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话多了。我突然觉得，咱们俩像现在这样，其实也挺好的。你若再乱说，我可走了。别啊！我的意思是，你刚说的这些，我要怎么冷静呢？看明日的情况再做打算，先别急。都听你的。太晚了，我先回去休息了，你也早点睡。那你好好休息。少爷，城南的李记、余记伙计都来知会过了，不再续约。城西一直跟咱们合作的5家商铺，一个也没来。虎丘那边只来了少部分人，绝大部分都没有消息。最主要的是，本地一直跟咱们合作的几大商铺，一个都没来。程少爷，我是福记酒楼丁老板的伙计，我来是想跟您知会一声，福记酒楼下一季的茶货不再和程家合作了，抱歉抱歉。等等，他刘家给你什么价？我程家一样。程少爷，这小的说了不算，我就是来传个话。啊，还有，我们福记酒楼和锦时轩，还有陈氏茶行，都已经和刘家签了合约。你说什么？哈哈哈！来来来，咱们干了这一杯，庆祝啊，合作成功！都是张老板抬，生意嘛，薄利多销，我们一起发财。哎，就凭刘少爷这句话呀，我张某再敬你一杯。好。哎，哎呦，瞧瞧这是谁呀？程大当家。我说你没有看到我跟张老板正在吃饭吗？程大当家，你这么横冲直撞，可有失你大当家的身份啊！你给我闭嘴！张老板，
枉我叫你一声张叔，还有你和我爹多年的交情，竟然背信弃义、不守承诺。程少爷，这帽子扣的可够大的。你锦时轩的茶叶一直是我程家供货，两家往来合作多年。前2日我来找你谈续约的事，你更是满口答应，如今却转头跟刘家合作，你这难道不是背信弃义、不守承诺吗？哎，程景墨，你说这话我可就不爱听了。生意嘛，爱买买，爱卖卖，那是人家张老板的自由。怎么着？你想强买强卖啊？你给我闭嘴！张老板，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你跟我爹是过命的交情，如今，程少爷，咱们今天不妨打开天窗说亮话。我是说过和程老爷有过命的交情，可那又怎么样？如今程老爷已经不在了，而你这个做晚辈的，你有什么资格质问我？就是，程景墨，我们刘家的茶叶可不比你们程家的差。而且我们的价格可比你们低1成，你们凭什么让人家买你们的茶叶呀？咱们讲讲道理嘛，对不对？说白了，程景墨，我告诉你，你是你，你爹是你爹，我能卖你爹的面子，而你呀，还不够分量。做生意啊，你不行，还是回家继续画画，做你的逍遥少爷吧。就是。你真以为你能处处压过我？废物一个！爹，景墨不孝。景墨，我是不是很没你只是还没有准备好。到底怎么样才能准备好？我不知道，但生意场上的事和生意场上的人际关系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单纯，还有很多事情需要你慢慢的去适应。别担心，我陪你一起面对。
景墨，说说吧，为什么咱们程家的客户被刘家抢走了一大半？对，今天必须给大家一个交代。哎，这事儿我知道啊，原因不在景墨，那是刘家恶意压低了出货的底价。这个刘兴洲，一心想超过咱们程家，成为咱们苏州第一大茶商。说来说去，还是景墨威信不够，能力不足。景墨刚刚接手掌家，这才几天呢，你们总得给他点时间，让他适应适应吧。景墨倒是也可以将我们家的出货价格降低，你们几位能同意吗？不行，不行，那还说什么呀，三叔？现在的底价利润已经很低了，如果再降的话，咱们吃什么喝什么啊？若是扩大外销呢？扩大外销？景墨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你有这门路吗？他哪有这门路？要不是祖上的规矩，他哪有资格坐上家主之位啊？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在质疑我吗？哎，大叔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景墨呀，从小跟他娘，整天啊就是涂涂画画的，没有学到什么经商的经验。现在呢，我们大家命根子全握在他手里。我劝大家呀，你们自己该好好想清楚了。程东贵，你别太过分了。大嫂已经去世了这么多年，大哥这才刚走，你说这话合适吗？够了！我知道你们对我有诸多看不起，认为我没有能力接任家主之位。但在座的都是景墨的至亲长辈，你们可以训我，但我绝不允许你们妄议我的母亲。至于生意上的事，是，我程景墨是没有经验，但我愿意去学。半个月，我只要半个月。若是半个月我没有挽回订单，我自愿交出家主之位和经营之权。景墨，不能一时冲动说胡话啊！